来来来，就把小猫说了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老头子，你干啥呢？奶没了，再给咱来一瓶。喝一瓶就行了呗，奶那么贵。你咋那么抠呢？我就跟你明说了吧，今天不给我奶，晚上咱就罢工。不是我不给，家里没有了，你找吧，找着全给你。你说的啊，你给我等着。是不是没有？好像我骗你似的。那是可乐，你能喝呀？中毒。可乐我是不能喝的，奶肯定有，坦白吧，老头子。你个死老头子，这里是啥？这里不是奶呀！哎呀，忽悠我！哼！我算看出来了，就算搁地洞里你都能找出来。喝吧，干啥去？拿一瓶得了，拿一瓶得了，回来，拿一瓶就得了呗。回来，你听见没？回来个屁！我不得把门关上点啊！万一让到那儿他们看着了怎么办？快点吧，别磨叽，打开。哎呦我的妈！秋宝，鸡蛋买回来了。那超市人老多了，来，过来，你看看这鸡蛋个老大了，真的老好了。最后一帘我抢到了，厉害不啊？你要不要了？要不要袋了？你要不要？你干啥呢？这家伙造的，这干什么玩意儿？消毒！你说你还怕？我连手套都没戴，还消毒？你等着吧，我去给你煮鸡蛋去啊！等着。又干啥去？你上床等着去，你干啥去？啊，拿香皂还要洗手。你等会儿，你放那吧。你等，等会儿，干啥去你？你吃不吃了？我操，无情！